来了，宝子们，今天兑现一波大司令。不是哥们，你一个打野英雄跑对抗路来干什么？新赛季吕布成绩确实是弱，但也不至于连你一个打野都打不过吧？注意看这波，我们互相升个两级，大司令开启链子，打算跟我硬刚。哼，愚蠢的家伙！如果你是芈月，我肯定掉头就走，但你区区一个山寨货，也敢在我面前耀武扬威？你又过了西埃斯，可登着了喽！对抗路不能一味使用蛮力，就比如这波，我故意埋伏在草丛，等他技能戳不爽，我瞬间上去就是一刀侧防。一级不是我对手，你以为到了四级就可以了吗？停止！为了对付你，我可是特意做了一双移速之鞋呀，朋友。大司命开启大招，但是我慌了吗？根本没有。魔神降临配上绝望护盾，这区区一个弱化是挡不住的。怎么个事？残血不回家，还在我面前装掉线。这我但凡不知道你身后跟着队友，我都是你养的。嚯，只有一个极右金嘛，那就注意我心情。螺旋摆头躲开眩晕，三层绝望护盾一吸，我直接扛着他的大招，原地魔神降临。真正的决斗者是不会输的，最强的决斗者一切都是注定，就连输赢本身也由决斗者自己创造。Shining Red Sun。我也区区一个理性也敢和我玩伏击，别说我看不起你，护甲鞋配上荆棘护手，就算你用位移规避了苍穹，你也根本不是我对手。これが最後の月が天将。月が天将。如果说对线时吕布的强度是一，那么打团的吕布强度就是十。技能传播甩给了我队友，你们现在已经是瓮中之鳖了。这是我要送给你的迈向破灭的圆舞曲。和蝶沉浸在本大爷绝妙的球技之中。后手的吕布厉害，先手的吕布他也不弱。注意看这波，我先利用前排的刘邦获得附魔，然后直接对着他们防御塔就是一发大招。阴霾宇宙的神秘之力化作奇迹之星倾泻而下，编织出无限的可能性吧。不好意思，霸者中光配合不死鸟之焰，足以让我用身体迎接你们所有技能，统统给我下地狱去吧。又到了紧张刺激的守高地环节，如你所见，团战还没开始，我们家就被打得只剩下了我一个。我去，这个输出，我九高三怎么连还手的机会都没有啊？可恶，明明好不容易才走到这里，我是绝对不可能就这么认输的。見せてやろう。俺たちも、俺たちの力を。啊！我音乐都没放完就没了吗？管不了那么多了，继续放吧。哎，不是，超级兵你在打谁？我顶到你的新人白白，差一下你负 A 了。裁判，这里有人打假赛啊！差一下你负 A 了，你是出身吧，宫本？既然超级兵靠不住，那么我就自己来。哎，等一下啊！不对，这个情况不对，我们下一步再来吧。我来，你割的香蕉不如皮。统领混沌的鲜血魔王，自由九级剑刃解放而出，化作熊熊烈火驱散黑暗。これが最後だ、兄貴。ウルトラ気合入れていくぞ。